浣溪沙，宋·张孝祥。霜日明宵水湛空，明梢声里绣旗红。淡烟衰草有无中，万里中原烽火北，一樽浊酒戍楼东。酒阑挥泪向悲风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秋日天空明净，远水站着长空，军营里红旗飘扬，不时传来马鞭声阵阵，远处淡烟笼着衰草，秋色在若有若无之中。万里中原已在烽火的北面，只能在东门的城楼上借一杯浊酒消愁，酒后挥泪洒向悲凉的秋风中。